娘娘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娘娘，让魏征给您看看吧。来。什么？有话便说。娘娘科技沉重，已经入了肺里，成了痨症。这病极其凶险，务必得好好医治。有多凶险？你就告诉我，我还能活多久？娘娘，这病得安心静养，不可再劳心费神。您放心，我将一病一定凭着毕生所学为您医治。到底还能活多久？也就3、4个月吧。够了。张玉斌，你知道我有务必要做的事。如果你真的是对我用心，就按我吩咐的做。娘娘放心，魏征一定尽力，荣耀帮娘娘调出精神。好，你们2个都不准对旁人说我的病症，只需告诉他们，我是伤心抱病。